门的话题，我们为您不断来更新。首先带您来看各行各业都有专业。来看这一位素食店的店员，他把炸物放到纸袋里面，也用花式的手法哦，每一颗炸物都很精准的掉进去，连包汉堡的内馅都让这些料一个个腾空飞起来，接着不偏不倚掉到面包里面，最后完美装袋交到客人手中，完全就是职人精神的展现。那么另外还要带您来看，为了要博君一笑有些人会拍一些恶作剧的影片，像是国外这个人，他就扮成一个黑色塑胶袋，偷偷摸摸的蹲在路边，只要一有人经过，他就突然站起来，可以看到每一个人都被吓得花容失色，惊吓的表情都被拍下来了。但不少人发现是恶作剧，自己也忍不住笑了出来。那么另外镜头再来到西班牙，带您来看这个很壮观的画面哦，可以看到中间这群人他们一个拉一个，一个往上爬，叠成了人塔。注意哦，所有人都是站着的，但都还是可以完美的保持平衡。我们从最下面可以看到，好多人紧紧靠在一起，确保地基稳固。到最上面那一位已经是第8层了。那么最上面那个女生，她不但比较娇小一些，而且她攀爬的技巧也非常的高超，让观众都忍不住赞叹说，这个实在是太厉害了，硬底子真功夫啊！那么另外也是台上1分钟，台下10年功。还有这一位外国男子，他拿着我们平常喝的饮料杯，插着吸管就来一段 B-box， 带您来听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居然用一根吸管还有饮料杯就可以制造出电音的效果。透过这个按压吸管制造出高低音，居然还有重低音哦，让整间店的客人都惊呆了。静静的听完他表演，接着就是一阵欢呼加掌声。那另外镜头再来到美国加州，当地时间周日晚上天空出现这样子一团蓝色的炫彩，还有民众怀疑说，是不是外星人来了？原来这是火箭升空产生目光现象。This is the coolest thing I've ever seen. 天空中出现一团蓝色炫彩，民众啧称奇。美国时间周日晚间，加州地区民众都目睹这神奇的一幕，纷纷用手机拍下来上传社群网站。有人惊呼：“难道是外星人来了吗？”其实这是马斯克创立的 SpaceX 在美国加州范登堡空军基地发射的猎鹰9号火箭。3、2、1。猎鹰9号将一枚阿根廷地球观测卫星送上太空轨道。火箭升空后不到10分钟，第一节火箭助推器脱离主体回到地面，完成首次美国西岸着陆回收火箭。时间点刚好在日落之后不久，火箭飞行的一部分被夕阳照亮了，发出耀眼光芒。美国空军事前已经提醒居民，火箭升空或返回地球时，天空会出现火箭引擎燃烧产生的光芒和多次音爆，但还是有不少居民以为当时有彗星坠落地球，甚至有人认为是外星人太空船降临。去年底猎鹰9号发射时，也同样在天空留下美丽炫彩，造成驾驶分心，3辆车在加州公路追撞。Wow, what is that? 科学专家解释，这个火箭升空产生的炫彩是所谓的目光现象。当太阳低于地平线时，阳光被地球上层大气中的物质所反射而形成。把握难得机会欣赏美景，也别忘了小心行车安全。3立新闻林芳颖报道。